我们又来吃，冰炸了吧？我们又来吃烤鱼了，宫保鸡丁烤鱼，来点小凉菜、小零食。今天有围裙和餐巾纸了，可能是因为有疫情了吧。鱼来喽！小权哥今天把头发刮得锃光瓦亮的，不过真没有姐那边刮得干净，是吧？他用推子剃的，就是没有那个。我回家给你刮刮吧，手艺杠杠。我还可以帮你刮胡子，这强哦！老公，你还喝那个大杯的啤酒吗？大扎的那个？还有吗？有，我看见有。咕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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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权哥吃的，你是不是中午又没吃饭？吃呢。买的什么呀？没买。在家吃的。哟，快过日子了，还大啤酒。底下说是水果味儿的哈。不贵。不贵是吧？我特别爱吃这块儿，绝对不能给别人。炸的不是焦，泡点汤儿。因为大杯全哥喝起来都感觉脸都被蘸上了。你看，吃饱了？干了？干不了。行。我发现每次吃烤鱼，老公你都比我吃得快。还好。每次一吃烤鱼，你都比我吃得快。你说以后还能遇到卖糖葫芦的吗？没事，今天吃不上，明天再吃。明天你接我下班的时候帮我买一个。对，现在是麻的。老公，你看他们又有储值活动了。宫保鸡丁烤鱼特别特别的好吃。饭回家，老公你把那个打开，好多亲都想看我头盔，给大家看一下，我头盔可好看了，比权哥这好看多了，还贵。看我头盔可好看了，是挺棒的吧？好看吗？我戴上给大家看看哈。走你！回家。